63岁的袁春芳，每天早上不到5点就要起床，给外孙女舒云做早饭。老伴儿3年前去世了，女儿在外打工，袁春芳一个人带着6岁的小淑云生活。把外孙女送去学校后，袁春芳连忙往菊花田里赶。霜降刚过，河南焦作迎来了一个大晴天，地里的菊花竞相开放，美不胜收。菊花味苦甘，性微寒，有散风平肝明目、清热解毒的功效。菊花是典型的生服药，中医理论中各种疾病会表现出不同的病势，向上如呕吐、恶逆、喘息，向下如泄力、崩漏，而生服药能上行向外，有生阳举陷、解散表邪等作用。一般花、叶、枝等治清的药物大都为生服药，如菊花、双桑叶等。你也来对菊花来了？哦。63岁的袁春芳不懂什么升降浮沉，他只知道收获菊花就在眼下的这半个月里，采早了产量低，采晚了花品差，一旦错过最好的花期，就是上千元的损失。中午就是带点馍啊、饼啊、水啊，带到地，急了坐到那头吃，啃两嘴馍，喝点水。菊花极易生虫，刚采下来的菊花需要及时在太阳下晒干，制成干菊花方能入药。这个村像袁春芳一样的老人，都是种了一辈子、晒了一辈子菊花的。这份感情，朴实的就像自己的生命一样，都是埋在心底里的。只是，落花仍有意，土地却再也留不住年轻人。袁春芳的女儿18岁就开始外出打工。袁春芳说不清楚女儿出去打工到底是好还是不好，她也不知道小淑云还能陪伴她多久。星星是夜空的花朵，焰火是节日的花朵，我们是祖国的花朵。我最后要你，他能做的只是给远方的女儿做一个安神助眠的菊花枕，给相依为命的外孙女泡一杯清肝明目的菊花茶。